去海边看大船。大家看看，我后面所有人，这就是大海边的大船。这是属于淘汰的船呗，是吧？淘汰的来着。这淘汰的大船。这个有点是那个汽车的，已经那什么了，报废了。报废的是吧？报废船了。这就是个报废船。看看，游人太多了。看看海边的太阳多美。还有很多人在这里游玩。我给大家拉近一下远处的公主号。这就是远处的公主号，据说能拉800多人，100元一位。在这里转一转，还趟水呗？还有很多人在这里讲贝壳。这是我捡到的小贝壳。冲到岸边的贝壳是很小的。这个小孩在这讲这个的是吧？海边的景色太美了。今儿个帮他们去那个叫什么？第一次去那个叫什么暹罗岛？对，暹罗岛。办还是好，因为什么？造情儿来就是海边都得造情儿来。对，造情儿。那边光是个人多。对。多那边沙子。海边人有点太多是吧？这个沙子没那边好。哎，今儿这海风还是比较凉爽是吧？今天的海风很凉爽。我又捡到了个完整的贝壳。这是个什么贝壳？海的声音，大海的声音。哇，这小朋友捡的不少是吧？哇！看看我身后的大海。大船行驶在海上。我给大家拉近一下，让大家看一看。
大家看见了吗？还有人在这里养海带。大家知道吧？我手里拿的就是咱们吃的鹿角，这是纯天然的，没有加工过的。这就是我们吃的海带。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